萧寒，等很久。他是谁？小叔，这是江念念，我新招的实验室助理，她正好跟我们顺路，快要回研究所。你先上后头坐会儿吧。萧寒，你让他坐副驾驶，坐我的位置。嫂子好，您就是叶校长吧？我坐前面补一下妆，麻烦您坐一下后面好吗？补妆？你一个助理，妆都补到你老板身上。也就是一个口红印而已，干什么阴阳怪气的？叶校长，您别误会，这个口红印子是刚刚肖教授帮我系安全带时不小心蹭到的。啊，你听到了？念念都已经解释清楚了，有什么事情咱们回去再说。先让后头坐着。凭什么？谁告诉你这个位置能让别人坐的？现在，立刻给我下车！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针对他？非得弄得这么难堪吗？萧寒，咱们结婚7年，你的副驾驶除了我还坐过别人吗？一个座位而已，你怎么这么敏感呢？你这是在维护他。我再说一遍，我的位置他不配坐。别因为我吵架，我马上下车。这是我的衣服，萧寒，你拿我的衣服去给他垫座位。刚才念念把咖啡扫到座位上，车里又找不到别的，正好后备箱有一件衣服，就先用着应急了。对不起啊，叶校长，这衣服一看就价格不菲，我不会私拿的。等我洗干净就还给您，您还可以接着穿。你想的可真周到，我是不是还要感谢你的善解人意啊？行了，难道让念念直接坐在尸座位上吗？不是说了只是应急一下？萧寒，这件衣服是我们结婚周年的定制款，你说过全世界只此一件，连我都舍不得穿，你竟然拿去给一个助理垫座位。对不起啊，叶校长，都怪我笨手笨脚洒了咖啡，我这就还给你。不用了，别人碰我的东西，我觉得恶心。叶叔，你够了啊！跟你说了，只是一件衣服，而且也是我的主意，要怪你就怪我，实在不行我替他给你道歉，行了吧？你有什么资格替一个外人去道歉？好了，别生气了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给你道歉，行了吗？咱们没有必要为了一件衣服吵架了。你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念念她给了我很多的帮助，研究能有这么大的进展，都是她的功劳。念念，这件衣服不用你还了，就当是我给你的补偿啊。谢谢肖教授。别生气了，老婆。回头我给你订一件比这件衣服更贵的。这是萧寒，我们第一次约会抓的娃娃呢？去哪儿了？你先别激动，听我跟你说。叶校，那个娃娃的款式都过时好多年了，我感觉跟肖教授的气质不太搭，所以就帮他换了一个。换了？谁允许你动我车上东西的？是肖教授说我可以随意布置车内的东西的，所以才帮他换了一个全新的。那是我的东西，给我找回来。不是，你至于吗？一个旧娃娃放了那么久，换了就换了呗。是啊，叶校长，您不知道吧？现在流行的都是这种可爱的款式，可能我们年轻人的圈子，您这个年纪不太懂。萧寒，这个娃娃是我们第一次约会，你抓了1个晚上才抓到的。你说过他会见证我们所有的好运气，现在你嫌他旧了，碍你眼了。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，你非要这么无理取闹吗？把它还给我。
找不回来了。我看它旧旧的，以为是没用的东西，就给扔了。扔了？好，那你现在就去给我找，去垃圾站给我找回来。你没完了是吧？垃圾站里那么多垃圾，怎么可能找得回来？不就是一个破娃娃吗？你非得这样难为一个女孩吗？破娃娃，小寒，我这么对她，你心疼是吧？下车！下车！你干什么？你也滚下去，跟他一起去找。我的车不在咱们东西。叶叔，你冷静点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说，你疯了！肖教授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知道那个娃娃对他来说这么重要，我马上去找。不用了，江念念，忘了告诉你，你已经被从研究项目中除名，不用再回研究所了。叶叔，叶叔，叶叔，哎，叶叔！叶校长，娃娃我已经给你找回来了，虽然沾了点灰，但是我已经很尽力给你擦干净了。出去，你已经被开除。叶校长，您不原谅我可以，但是肖教授还需要我，你不能开除我。叶叔，你不能开除念念，娃娃我们已经给你找回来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我说过，别人碰过的东西我不要了。那也不是开除念念的理由。你明明知道我的项目正处于最关键的时候，念念是我的助理，她细心周到，帮了我很多的忙，我的项目离不开她。离不开他，他只是一个小小的实验室助理。难道说你们两个之间还有除了工作之外的关系？我跟他之间什么都没有。你看看你现在变成什么样子了啊！就因为一点无端的猜忌，就要毁掉我这么多年的心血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可理喻了？这件事情没得商量。如果一个小小的实验室助理就能毁掉投资几千万的项目，那我确实需要重新评估一下你的工作能力，还有这个项目的风险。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，理智一点？我是他的直系上司，我不可能同意开除他。我看需要冷静和理智一点的人是你。另外，没有人教过你们进校长办公室之前要敲门吗？请你们立刻出去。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项目。你现在在气头上，我给你时间冷静。萧寒，你最好别让我失望。感谢偏爱，所有的委屈都知道了。萧寒，既然你如此纵容和偏爱他，那我也不用保证你。通知财务部和项目组，即刻起无限期冻结萧寒教授名下所有的科研经费以及项目权限。明天开始，项目由我亲手接管。叶少爷太大方了，前程似锦金挂坠，这寓意太好了。各位，这是夜校给大家发的项目奖金，大家别客气。你们说，咱们是不是应该让别人都羡慕羡慕我们，让那些心怀不轨之人后悔去吧？来，发个照，你发个朋友圈。来，感谢偏爱，项目上受的所有委屈都值得了。哟，这不是想勾引焦教授上位的江助理吗？这么快就说是要铺盖走人啦？想走捷径，也不看看自己配不配。感谢偏爱，所有的委屈都值得了。现在总炫耀了。是叶叔派你们来的吧？怎么，
他除了会用身份压人，还会干什么？你胡说什么？他不就是嫉妒吗？嫉妒我年轻，嫉妒萧教授愿意信任我。他那种强势又古板的老女人，萧教授迟早受不了她。你们这么巴结她有什么用？等她被甩了，我才是唯一的小。王梦，就你也配是我们夜校？你们干什么？我只是想好好工作。干什么呢？不是我，是他自己。萧教授，萧教授，你别怪他们，可能是我哪里做的不够好，所以叶校长才让他的下属来针对我吧。这不怪你。小树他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叶叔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开除江念念就算了，现在还用这种方式让整个实验室的人都孤立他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刻薄了？我的实验室奖励恪尽职守的员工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没有资格开除他，更没有资格教唆别人欺负他。我没有教唆他们，我也没觉得有什么问题，他们说的挺对的。叶叔，我警告你，你要是再敢欺负念念，我就跟你离婚。好，你能不能别再跟我赌气了？这是你亲手烧制的，我们的第一个对杯。你说过要陪我喝一辈子早茶。这个是我们在一起后你攒了3个月的工资，送我的第一份礼物。你说要让我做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没想过我早已经没有权利。你说要照顾好我的胃，特意去学了我爱吃的每一道菜。这本菜写了整整1年，都还留着。现在都不需要。叶叔，我们就非得闹到这一步吗？啊！我刚才说的都是气话，我只是想让你顾全大局一点而已。气话，往往才是真心话。我都是为了项目，项目就是我的命，你能不能成熟一点？你只要不拿走我的权限，不开除江念念，我们还可以像从前一样。跟以前一样？你凭什么觉得在你一次次用我的感情做筹码，甚至用离婚威胁我之后，还能像以前一样？不会再让我对你的爱变成你用来攻击我的武器。或许就是因为我太纵容你，才让你觉得无论你做什么，我都会站在原地等你。我做这些都是为了谁啊？项目成功之后，最终的受益人是谁？我一直都是爱你。爱我，小韩，你的爱太勉强了。你说，小韩，从今以后，我会把我对你的爱全天一点都不剩的守护，包括我给你的权限，一起作废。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看不惯你这么独断专行，你不由分说的就冻结了我的权限，就接管了我的项目。我日日夜夜泡在实验室里面，可你呢？你不就是签签字、拨款？你还有什么实质性的贡献吗？我就是不服气，你直接就把这些东西说拿走就拿走了。没有我的资金，我的资源，你的项目至今还是一纸空文。现在我要收回属于我的东西，需要向你解释吗？好了，我们别吵了，行不行？你看，这是我特地给你买的项链，喜欢吗？我们和好，别再闹了，行不行？还有这个。
你看，之前那个娃娃太旧了，丢了就丢了。这个是念念，这个是小年前特地帮我挑的，几万块钱一个呢。你看，是不是比之前那个娃娃更可爱？东西我也给你买了，欠我也给你道了，就别再跟我怄气了，行不行啊？小韩，你还真是无药可救。我在乎的从来不是它是不是更贵，是不是更好看，我在乎的是那个见证我们幸福回忆的时光。至于这条项链，你买了2条一模一样，一条敷衍我，一条讨好他。小韩，你廉价的心意让我觉得恶心。你干什么？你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我都已经这么低三下四的求了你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不就是个娃娃吗？你至于这么一而再再而三把我的脸面踩在脚下吗？放开我！我会成为谁？你今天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。或是次中位，我只能是我，滚出去！是我 control。I cannot wait for my wife and my worries undone。叶晓，这个模型从一开始就是错的，怪不得无法控制。叶晓，您脸色太差了，要不我送您去医院检查一下。没事，老毛病了，先把数据修复再说。项目也不急于这一时，我先送您回家。啊！怎么了，肖教授？汪大门进来了。好叶叔，你走的可真绝。叶叔人呢？叶宵他身体不适，先回家了。项目一团乱麻，他怎么找时间休息？核心数据出了这么大的错误，小韩居然一直都没有发现。叶叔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项目现在正处于最关键的时候，实验室你说接管就接管，现在又躲在家里休息，你怎么一点责任心都没有？我把拼来的资源和平台都给了你，你却把项目搞成这样，现在居然还敢来指责我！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只知道你现在根本就无心工作，是不是只要一点不顺你的意，你就可以放下一切都不管？难道非要项目黄了你才开心吗？你自己看看，基于这套错误数据，你之后所有的推导都是空中楼阁。你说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变成这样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项目有我，用不着你操心。你能不能别再任性了？我是不是早告诉我不要开除江念念？现在好了，你用这种方式把他赶走，项目一团乱麻，你也变成这个样子，这个结果你满意了？你知不知道，你细心周到的江念念，连一个基础的数据纰漏都没有检查出来。他只是一个新人，你能不能不要再针对他了？我这也是为了你的身体啊！为了我，小韩，我今天才发现，居然这么虚伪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我是不会把项目交给你。不可理喻，那就在这好好养病。叶晓，肖教授他私下联系了好几位学院的元老，
都是通过你父亲，也就是老叶教授以前的关系户。什么？叶晓，肖教授他想绕过你，恢复项目的主导权，然后以特殊人才的名义返聘了江念。他怎么敢？我父亲现在还躺在医院里，如果让他知道他的女婿、学生靠着他的名望寻死，他会被活活气死。老师，我知道我现在还配不上神术，但是请您放心，我在这跟您约法三章。第一，我会永远承担起丈夫的责任，永远偏爱他，把所有的爱都给他一个人，此生绝不负他。第二，我会永远支持、尊重他的事业，一起并肩前行。第三，绝对不会玷污您的亲名，在学术路上堂堂正正的走下去。为何爱梦正与我牢笼？为何等待都徒劳无功？为何承认这也像困兽？我一步一步把他捧到最高处，获取他的事业，不是为了让他踩着我和我爸的脊梁，满足他的私欲，去护着另一个女人。通知所有董事开会，我要让小海身败名裂，让他在学术界永远出名。你没完了是吧？垃圾站里那么多垃圾，怎么可能找得回来？不就是一个破娃娃吗？你非得这样难为一个女孩吗？这个娃娃是我们第一次约会，你抓了1个晚上才抓到的。你说过他会见证我们所有的好运气，现在你嫌他旧了，碍你眼了。你要是再敢欺负店里，我就跟你离婚。好啊，小海，从今以后，我会把我对你的爱全部一点都不剩的收获，包括我给你的权限，一起作废。垃圾就该待在垃圾堆里。漂亮小丑。喂，张律师。叶小姐，按照你的最终指示，离婚前的财产分割方案已执行完毕，江海名下所有由你及叶家资源转化的资产已完成剥离冻结，相关法律文件准备就绪。很好，把协议准备好，随时让他签字离婚。新闻发布会之后，我不仅要让他净身出户，我还要让他被学术界彻底除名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什么离婚，什么除名？你把话说清楚。字面意思，你难道听不懂吗？你能不能不要再赌气了？能不能理智一点？我承认我的做法是有一些欠考虑，但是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实验室，为了我们共同的未来嘛。我和你已经没有未来了。你别说这些气话了，行不行？我们这么多年的夫妻感情，怎么可能说放就放？项目已经收尾了，等项目成功了之后，这些所有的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相信我，我们会越来越好的。你说的对，以项目为重。既然你口口声声说为研究所考虑，那就按规矩来。江念念的返聘必须走研究所的正式流程，公开接受所有董事的质询。这个是特殊人才的返聘协议，签了它，江念念的返聘才算合规，否则我有权以程序不合法为由，立刻将他清退。
你什么时候想通啊？喂，肖教授，项目数据结合阶段验证成功了，但是我太着急给大家报喜，不小心从楼梯上摔下来，脚崴了，好痛。什么？你在原地待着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念念那边出了点事情，我必须马上赶过去。哎，对了，项目已经成功了，你等我回来，我们之前的事情慢慢再说。萧寒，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。萧寒，我不仅要让你从研究所滚蛋，我还要让你彻底从我的人生里消失。成功了！这项验算完全正确，念念，你可真是我的福星啊！太好了，肖教授，恭喜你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有了这些成果，以前那些看不起你的人终于可以闭嘴了。没错，尤其是叶帅，这些年他一直质疑我、打压我，不知道他看到这个表情会有多精彩。哈哈。肖教授，我之前发布了关于你项目成功的帖子，现在全网都是关于你的讨论，还有很多说找你投资合作的，你快看手机。这些都是找我的。喂，是肖教授吗？您的研究成果我看到了，我方对此非常感兴趣。您看，您的研究所还需要投资吗？我们环宇集团出资3000万。3000万？可以。我们稍后详谈细节。喂，肖教授您好，不知道您目前的研究有没有注册专利？我这边愿意出资1个亿买断专利使用权，不知道您觉得这个价位如何啊？1个亿，整整1个亿啊！肖教授，快回复！啊，可以。稍后我加您联系方式，我们详谈。哈哈哈。哎，1个亿呀！喂，肖教授，我知道你的来意，直接报价吧。我这边意向投资300万。不好意思，不用再说了。我现在这个项目投资人也很多，300万，哈哈，不好意思，我看不上，你还是找别人吧。太好了，肖教授，整整1个亿，你太厉害了！这些年我每个成功的项目，叶叔跟个老妈子一样在旁边管着，时不时要插手，一副只靠我自己根本没有办法完成研究的样子。现在呢，没有他，我的研究照样成功了，我照样拿下上亿的投资。肖教授，你说要是叶校长知道后会是什么表情啊？肖教授，这叶校长动作还挺快啊，这么着急就要开成果发布会了，真会抢风头。还算是小叔识时务，知道我这个研究的含金量，总算想起来该讨好谁了。肖教授，那你说这个发布会咱们是去还是不去？去啊，当然得去，还得把刚才这些投资合同全部打出来带上，让他亲眼看看，没有他，我的研究有多成功。叶校，刚得到的消息，肖教授那边的项目已经验算成功。成功？啊，是的。肖教授的助理江念念昨天就在宣传这件事了。今天肖教授出面确认了这件事情后，许多家企业都打来电话开始谈投资了。目前总投资额已经轻松过亿了。
叶晓，那开除肖教授的发布会，我们暂缓还是另做打算？不需要，按原计划进行。可是，谁告诉你，一个建立在错误数据上的项目真的会成功？把你之前封存的那份原始数据披露报告，连同萧寒最终验算的数据，一起发送给研究所的顶尖专家，叫他们紧急复核。你是说，我不仅要让他身败名裂，我还要让他在最得意的时候摔得粉身碎骨。发布会照常进行。是。小朱，可以啊，这场发布会安排得很好，够气派。你要是早这样，我们还至于吵架吗？你还真的来了？我难道不该来吗？我才是这场发布会的主。叶晓，萧教授如今的成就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那么多投资已经破亿了，你还对萧教授这个态度，不合适吧？我什么态度，还轮不到你来管。行了，小朱，你就别端着了。我知道，你觉得我为了念念一个实习生把你冷落了，你生气是应该的。但是你看啊，你办这场发布会，我为了不让你丢人，不还是来了吗？我心里是有你的。你少耍点大小姐脾气，我们也不至于这样。生气？萧寒，你未免也太看得起自己。不过你有一点算是说对了，这场发布会确实是为了你而办的，没了你，还真少了点氛围。这就对了，只要你在发布会上宣布恢复我首席的位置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我们两个还像之前一样。萧寒，你凭什么觉得你做了这些事情以后，我们还能像以前一样？我做的所有的事情都是为了研究项目，科研本来就只看结果，现在结果出来了，念念也帮了忙，证明我的眼光跟选择都是对的。叶晓，时间到了。感谢各位董事、各位记者到场。今天召集发布会，是要宣布一项重要人事决议。我宣布，即日起，解除萧寒在研究所内的一切职务，将他永久除名。什么？别说你想罢免我，你没这个资格。萧寒，我是项目的投资人，更是这个项目的负责人。我开除你，是通知，不是商量。你没有资格反对。叶晓，能问一下原因吗？这7年，我在萧寒身上投资了上千万，所有的成果都由我来主导项目方向、核算实验结果，才得以成功。而萧寒萧教授学术不端，能力堪忧，我开除他合情合理。你放屁！看到了吧？这是我个人主导的研究项目，已经有了实验结果，马上就可以申请专利。还有这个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这是3000万的合同，这个是1个亿的专利买断合同。在我的项目成功之后，找我投资的合同都得排着队，而且100万以下的项目，我根本看都懒得看，甚至我都不知道该签哪一个。所以呢？所以我比你这个投资人有能力的多。就因为我对我的得力助手好了一点点，你就编出这种理由想要将我开除罢免？我看应该被开除罢免的人是你。叶晓，萧教授的项目刚刚取得重大成功，在这个时间点上开除研究所核心成员，是否会影响研究所学术上的声誉和后续发展？有传言说你想要独占项目的指导权，请问这是事实吗？说话呀！怎么，哑巴了？对于一个不可能成功的项目，我没什么好说。叶叔啊，事到如今你还在嘴硬，还口口声声说要开除我。对，我才是那个将重心放在研究上，对研究所真正有贡献的。而你不过是因为一点点个人恩怨就滥用职权开除首席研究员，你
才是真正的学术无端，品行堪忧。叶晓，您对于肖教授的指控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叶晓，请立刻回答问题。叶晓，肖教授确实拿出了实质性的证据，罢免这事儿，应该是一场误会，要不然先缓缓，有商讨之后再决定。看来各位董事都是明事理，就不需要我再对你们多费口舌了。叶校长，要不然今天先不必了，我能召开今天的发布会，就说明事情已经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小韩，我再说一遍，你的项目不可能成功，而你也不过是我研究所的一名职员，开除你是通知，不是商议。好啊，叶叔，既然你口口声声提到研究所，那我们就按研究所的章节。重大人事任命需要经过全体董事的集体表决。小韩，你还真是不见黄河不死心啊！行，我成全了。我的项目价值，在座所有人都能看得到。你以为各位董事会还会像以前一样支持你？别做梦！我提议罢免萧寒在研究所的一切职务，将他从研究所开除。在座的所有董事同意我的提议的，请举手表决。我支持叶校长的决定，免去萧寒首席研究员的职务，将他从研究所除名。王董事，你这是？我也同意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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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都疯了吗？上亿的投资，他看不见就算了，难道你们也看不见吗？肖教授，我们这些董事都是跟着叶校，看着叶校一步一步把事业做到现在。虽然我不知道你拿出实质成果之后，他为什么还要执意开除你，但这么些年，叶校长的决定从来没错。比起你，我们更愿意相信叶校的判断。相信他的判断？他连我这个拿了上亿投资的人都要开除，你们要相信他？不必多说了，叶校，我们董事商议一致，同意你开除萧寒的决定。感谢各位董事的信任，我一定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萧寒，现在你跟研究所毫无关系，我限你1分钟之内从我的发布会、我的研究所立马滚出去。说，现在闹成这个样子，你满意了吗？我不就是没有顺着你的心意，没有开除念念，没有让你插手研究所的事务吗？你就滥用你的权势、你的资历，威逼这些董事会来表决我，你不觉得你很可笑？叶校长，您对此如何回应？在这个时间坚持开除萧教授，是否是嫉妒排挤人才？您将个人情绪置于研究所的发展之上，带领团队排挤萧教授和江助理，失去萧教授这样的首席研究员，这个责任您是否承担得起？叶叔，这些问题你敢回答？我才是为了研究所拿下上亿投资的人，你信不信？只要我走出去，分分钟我就能建立起一个新的研究所。等我拿到了投资以后，我可以买下来你这个研究所几百次。你以为开除我就能断送我的职业生涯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做梦！萧教授，他都这么绝情了，跟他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们项目这么值钱，到时候有资金下来，整个研究所不都是你说了算？到时候我看他还怎么嚣张下去。叶叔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只要你当着媒体的面为你刚才的无理取闹认错，我可以原谅你。否则，我买下你的研究所，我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把你叶叔彻底除名。萧寒，没有我，你现在也不过是一个籍籍无名的小职员，就凭你还想将我除名，你未免也太看得起自己了。你说，你竟然还以为我是以前那个没有能力的叶家赘婿，一直被你侮辱，被你辱骂。我告诉你，没有你，
我一样能成功。你就是不肯承认我比你强，比你更有能力，你根本就不配让我入座。还有你们叶家，不过就是我来时的垫脚石罢了。够了！叶家是我父亲白手起家一手缔造的，这些年他帮了你多少，你心里清楚。你不配，也没有资格说叶家半句坏话。保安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，立刻，马上！我看你们谁敢动我！叶晓，你也不用着急赶人走。萧教授如今的成就被你这样侮辱打击，他还愿意来参加你的发布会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念念说的对，叶叔，看在你们叶家跟我7年情分的份上，在离开之前，我可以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萧教授，念念，你别忘了，他一直以来羞辱的人，除了你还有我。你放心，这个公道我一定替你讨回来。叶叔，只要你公开在记者面前给我还有念念诚心诚意的道歉，我就可以回到研究所继续工作。你自己选吧，是看我另起炉灶，把你的研究所买下来，把你逼死，还是老老实实的道歉，给自己留一条后路？萧寒，我确实该说一声对不起，我应该向7年前的我说一声对不起，是我看错了人，浪费了自己7年时间，也浪费了叶家7年的资源，布置出你这么一个跳梁小丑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冥顽不灵。以前我怎么没发现你这么愚蠢？到账3000万元。看清楚啊，这是其中一份投资合同的3000万款项已经打到我的账户上。等萧教授的研究成果公布出来，拿到的钱足以买下几10座研究所。到时候啊，站错队的诸位可别哭着跪下来说我后悔了。喂，数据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实验室已经出具了核酸报告，我已经拿到文件数据，赶到发布会门口了。可算是赶上一出好戏了。保安，去把大门打开。好啊，叶叔，我刚刚给过你最后一次机会了，是你自己把握不住，舍不下自己的脸面，还要赶我走。可以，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别后悔。萧寒，你飞黄腾达的梦该醒醒了。叶总，这就是核酸报告。核酸报告？叶叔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叶晓，你有什么资格偷拿萧教授的实验数据？事到如今，你该不会说这实验数据是归你们实验室所有，想抢走萧教授的实验成果吧？睁开你们的眼睛，好好看看。骗子，我研究5年了，这是骗子！小寒，这就是你引以为傲的研究成果，从一开始数据就是错的，根本不可能成立。薛教授，核酸报告真的是错的吗？您的数据真的有误吗？一旦研究报告不成立，您将声名扫地。请问您是否能接受这个结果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叶叔，一定是你伪造的，实验结果我都已经验算过的，它不可能会出错。这是国家最顶尖的研究员出具的核酸报告，你自己好好看看。
喂，王董，你个骗子，竟然敢学术造假！我要撤资！撤资？为什么呀？我们之前不都已经谈好别再了吗？说了。哎，李董，你提交的项目进展数据造假，我们的合作从此取消。取消？李董，咱们合同不都已经签了吗？而且项目款都已经打到我这儿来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李董，您说的那个数据伪造，那就是个误会。您听我跟你解释啊。李董，李董，为什么都不听我解释啊？我说了，伪造数据的事情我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项目数据会出错。你真的不知道原因吗？小韩，你还记不记得我生病的时候跟你说过什么？你生病的时候，项目有我，用不着你操心。你能不能别再任性了？我是不是早告诉过你，不要开除江念念？现在好了，你用这种方式把他赶走，项目一团乱麻，你也病成这个样子，这个结果你满意了？你知不知道，你细心周到的江念念，连一个基础的数据纰漏都没有检查出来。他只是一个新人，你能不能不要再针对他了？我这也是为了你的身体呀。为了我，小韩，我今天才发现，居然这么虚伪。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我是不会把项目交给你的。不可理喻，那就在这好好养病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了。现在明白了，你所谓的成功，从一开始就是海市蜃楼。叶说，你为什么看着我一步错步步错？你明明早就已经知道数据出了问题，你为什么看着我像个傻子一样付出了全部的心血，一步一步走到今天？难道你就是为了看着我在最风光的时候从背后给我一刀吗？7年的感情啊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？我早就警告过你，也给了你很多次机会，是你自负又盲目，为了维护江念念，也为了证明自己是对的，亲手签下了那个有问题的报告。是你自己亲手毁掉了自己的心血，你今天的下场都是你活该。网上最新消息，几位权威专家同步发布了针对数据的推导分析，一致认为核心数据存在巨大纰漏，结论无效。学术打假官网已经将萧寒的案例列为典型案例，他的学术声誉全完了。肖教授，您对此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想起来了，念念，这份数据是你亲手核算完交给我的，不是我出错了，是你算错了，你害死我了！不行，我已经得罪了叶叔，不能再让萧寒记恨我了，不然这个圈子我就真的混不下去了。肖教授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肖教授，我只是个实习生，经验不足，我以为这个数据是对的，我真是太想帮您了。我看你为这个项目每天熬那么多夜，叶校长还一直打压你、质疑你，对不起，肖教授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我太笨，是我太心急，对不起，是我害了你。叶校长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了肖教授，我求求你，别开除肖教授。念念，对不起，我刚才太冲动了，这件事情不怪你。肖教授，我愿意主动离职，只要叶校长能原谅我的过失，我全能于你。这不是你的错，也不是故意的，别怕，有我在呢。
小叔，刚才这件事儿是我错了，但你也看见了，数据出错不是我的原因，是念念她也不是故意的，她只是个实习生，她太想帮我了，所以才出错。我向你保证，她以后绝对会小心的。你看这件事儿能不能到此为止？到此为止，可以啊，小韩。今天的发布会到此结束了，你先送记者们出去。各位董事也辛苦了，先安排他们出去休息吧。是叶校，需要我留下来协助您处理这件事吗？不需要，这是我的家事，我看错的人，我自己处理。是。各位，请吧。小叔，刚才我那么对你，你还肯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就知道我们7年的感情绝对不是假的，你心里还是有我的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再这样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的。别再自作多情了，小韩。我之所以一步一步爬到今天，就是为了让自己不再受气。我说的结束，是我们之间到此结束，再无瓜葛。叶校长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求求你别开除肖教授，你开除我好吗？念念，你别这样，你也是为了我。你以为我刚才打了他，就没有你的事儿？叶叔，你敢打我？叶叔，你打我就算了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可是念念根本就没有对不起你。能不能哪怕有一次理智一点，别乱发脾气啊！我早就该给你们每个人一巴掌了，现在我打就打了，还需要挑时间看地点吗？小韩，我再说一遍，你最好带着江念念滚出我的视野，再有第二次，我打的可就不止你们的脸。够了！叶叔，刚刚哪怕在我自以为最风光的时候，我都愿意给你一次机会，愿意跟你重新开始，怎么到你这就变成这样？我们7年的感情啊，我对你，对这个研究员付出了这么多的心血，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已经给过你很多次机会了，你别忘了，是你一步一步纵容江念念走到今天的，是你每一条路都选错，彻底害死了自己。小叔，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你觉得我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我可以改，我都可以改。这样，我把念念送到别的地方去上班，我保证她以后绝对不会出现在你面前，这样总行了吧？你就别赌气了，你就当又帮了我一次，我们再重新开始。滚！萧寒，我再说一遍，你已经被我彻底开除，从我的人生、我的事业、我的未来被彻底开除了。小叔，小叔，保安，小叔，你听我跟你解释，你干什么？她是我妻子，7年的糟糠之妻，她只是赌气，不会真的开除我的。走开！立刻离开！来，你放开我！这住手！肖教授，肖教授，放开我！这样子，有小蹊跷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！我跟你们说话呢。肖教授，先别跟他们计较了，还是想个办法让叶萧消消气吧。小叔都把你折腾成这样，你还在替我们俩的事情考虑，我就不明白了。你这么好的一个女孩，她为什么就是要跟你过不去？肖教授，我没事的，这一次是我做错了，我们还是想个办法，怎么样叶萧消消气吧。只要你按照我说的做，我一定帮你把她哄回来。真的能把她哄回来？相信我，我一定会让你们和好如初。好。丽丽，这次还真是多亏了你，要不是你帮我挑选这些礼物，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哄好她。这都是应该的，只要你能和叶校长和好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
小白，你真是个蠢货！这些礼物拎回去，叶叔只会更加生气，你们这一辈子都不可能和好如初了。不过也幸好你蠢，等你跟叶叔彻底决裂，你只会更加把我这个对你不离不弃的人放在心上。你这么多年的身家资产，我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念念，走啊！来了。叶叔，萧寒只是犯了点小错误罢了，他有能力又有钱，给你几百万的道歉礼物，说买就买，一句都不眨一下。你看不上，我看得上，你就等着看我花着你老公的钱享受吧。明白明白。家，给我退下！我们是叶小姐让我们来的。叶叔，他是你班的？萧教授，叶校长不会真的要把你赶出去吧？不可能，他不可能这么绝情。让你们停下！小叔，你为什么怎么搬他们家里？你是不是疯了？萧先生，林颖婷和叶校毫无关系，请保持距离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在跟叶叔说话，让开！有什么话站在那儿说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小叔，你难道一点夫妻情分都不讲了吗？萧寒，你别搞笑了，你竟然到现在还觉得我们是夫妻。老婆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你看，我给你买了很多礼物，项链、手镯，还有限量款的包包，都是你最喜欢的。萧寒，你是不是觉得你买了这些东西，之前的事情就可以一笔勾销了？那你还要我怎么样？难道你非得让我跪下来求你，你才甘心吗？不用了，被你这种人跪着恳求，我只觉得恶心。带着你买的这些垃圾给我滚出去！我不需要。垃圾，这些都是花了几百万，念念陪着我一件一件挑的。你不喜欢你可以不要，但你也不用说这么难听的话吧？念念帮你挑的。叶校长，我只是想让你和萧教授和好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叶叔，别太过分了。念念她就算不懂事，她也已经给你道歉了，你至于这么针对她吗？她只是个实习生，你毕竟也是她的长辈师母，你有必要闹得这么无情吗？我没有针对她。没有？那你……我是在针对你，萧寒。他这个绿茶固然可恶，但是你才是罪魁祸首。是你容忍他对我蹬鼻子上脸，不顾事实维护他，现在来求我原谅，竟然还让他陪着你去挑礼物，甚至为了他对我翻脸，满口指责。是你彻底断送了这段感情。小叔，我只是把她当成后辈，我只是把她当成妹妹而已。我们才是夫妻啊！难道你连这一点包容跟理解都没有吗？我们在一起7年，你难道一点夫妻情分都不讲了吗？跟你的这点夫妻情分，我早就不要了。你自己好好看看，签的到底是什么文件？离婚协议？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当时签的明明就是念念的返聘协议。叶叔，你骗我签字！骗你！两份文件明明放在一起，是你自己看都不看就签了字。小寒，从你签字那刻起，我们就没有任何关系。叶叔，我是你丈夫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已经不是了。叶校
长，叶校长，就和肖教授和好吧，他真的很爱你。你们7年的感情，难道就这么结束了吗？你这点演技不去当演员真可惜了呀！我跟他离婚不是正合你意。叶校长，我真的……闭嘴！懒得看你们这对狗男女演戏。保安，把他给我请出去。肖教授，别说，他也是为了我们和好，他也是一片好心，你凭什么这么对他？这是我的房子，谁有资格进，谁没有资格进，都是我说了算。别说江念念了，今天就算是你萧寒，也要给我老老实实滚出去。沈安，把萧寒给我赶出去。是，叶校。别碰我！叶叔，我对你道歉的态度已经够诚恳，既然你绝情，就别怪我对你无义。你不要算了，这幢房子是我婚后买的，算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你没有资格随意处置。我也是房子的主人。夫妻共同财产，看清楚了，这个房子是由我个人出资全款购买的，这个房产证上从头到尾都没有你的名字。行，就算这房子是你的，但其他的家具、装修这些总该有我的一份吧？算了，今天我就跟你把这账算清楚。当初咱们说好了的，你买房子，我买家具，这些啊，沙发、茶几，还有地毯、窗帘，都是我刷的卡。别再废话了，你的那点钱，我一点都看不上。100万够。你买的那些东西，现在我全都买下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他们都属于我。把这些东西都搬出来，当着他的面，全都给我劈了，烧了。不行，你给我停下！停下！没说我同意了。处理一堆我买来的垃圾，还需要你同意吗？别搞笑了，小韩。别说了，就这么绝情，一丢就没有心了。要断就断得干净一点。看着你买的这些东西的每一秒，都让我觉得恶心。别说了，别说，你干什么？肖先生，请您冷静。我告诉你，这间房子也是我的，她是我的妻子，别拦着我。苏肖先生离开吧。我不走！放开！放开！我让你们放开我！这是我家，我命令你们两个放开我！我要在这里跟小猪回来。7年了，我们俩不是第一次吵架，只要跟他道歉，他一定会心软的。你放开！你俩干什么？把门打开！你，小猪！怎么回事？小双，你真的没好。肖教授，肖教授，你终于出来了，我在等你。肖教授，你怎么成这样了？叶校长他没为难你吧？都是我，都是因为我，你才和叶校长闹成现在这个地步的，都是我的错。这不怪你，只是这次家里暂时回不去了，也不知道他会闹多久。别担心，肖教授，我在研究所还有一间员工宿舍，虽然条件差了点，但好歹能住人。你暂时先到我那住一阵，到时候找叶校长也方便。谢谢，谢谢你。这个时候也只有你还愿意帮我。肖教授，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走，我们回家。叶晓，你宿舍管理那边通知，江念念带着萧寒去了员工宿舍。员工宿舍？我差点忘了，他已经通过了返聘协议，还是研究所培训工的。江念念还真以为萧寒是一个金龟婿，要跟他一起同甘共苦，等着以后飞黄腾达呢。叶晓，要不要立刻解除江念念的职务，把他们都赶出去？不用，他想演，我就给他一个机会。我倒要看看，没有我的供养，
萧寒还能让继续当他的金龟婿，养着正是金丝雀。后勤部通知员工宿舍不允许无关人员进入，告诉江念念和萧寒，要么就只能江念念一个人住宿舍，要么他们2个人一起滚出去。念念，委屈你了，让你一直住在这种地方。只要和您在一起，不管住哪儿都行。还是你对我好，不像那个叶叔，不过犯了那么一点小错，就把我往死里整，什么7年情分、夫妻感情，全部都是假的。萧教授，你只是运气不好，但你实力在这儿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东山再起的。念念，这个时候也只有你肯相信我了。你放心，等我东山再起之后，我一定好好对你，不像叶叔那样无情无义，一定会让你过上好日子，带你住最大的房子，给你买最贵的包。萧教授，那些我都不要，我只要你好好的。念念，谁呀？萧先生，我们是研究所后勤部的，这间宿舍只允许公司员工入住，您不能住在这，请您立刻出去。你知道我是谁？你知道我为这个研究所做出过多大贡献吗？当然知道，不过就是个外人嘛。你要不是叶校长，你今天什么都不是。现在你跟这个研究所没有半点关系，请您配合，立刻离开。叶叔他居然这么狠心，连员工宿舍都别让我多待。不让住算了，萧教授，我们走。念念，萧教授，不管去哪儿，我都跟着你。我一定不会辜负你对我的信任。叶叔是不是以为我离开了这就无处可去了？你们告诉他，不可能。收拾东西，今天我们先住酒店，明天我就带你去买房子。好。叶晓，萧寒带着江念念出去了，还说是要去看房。看房？就凭他那点薪水？叶晓，您可能忘了，您还有一张用于家庭支出的银行卡，里面大概有1000万左右，而萧寒还拿着可以随意消费的副卡。让他花吧，你去找好律师，准备好证据材料。我要看看他能花多少，更要看看等我追缴这些财产的时候，没有我的供养，他能不能还得起？是。你好，先生女士，请问是租房还是买房？先看看。好的，这边请。这是一款2居室的，简单装修，特别适合2个人住。这个不行，客厅太小了，采光也不行。萧教授根本配不上你。啊，这套月租只需要3000，性价比很高。这个不行，我住不惯。那你要不看一下这个？这个是一个3居室的。这个更不行了，家具太旧了，地板都过时了。念念，我们就2个人，有必要这么大的房子吗？跟叶叔道个歉能花几百万买礼物，对我就这么坑儿，还是得装，不然他是真舍不得花钱。萧教授，对不起，是我先考虑了，我以为你以前住的那些大房子根本看不上这样的。知道我跟叶校长没法比，你跟叶校长在一起住的都是全款买的大别墅，跟我在一起却要租房住。是我害的你，是我害的你现在只能住这样的房子。我知道我跟叶校长没法比。念念，谁说我们要租了？那先生您是要？我要买。
给我找套别墅。我答应过你，要给你最好的。不用找了，就买叶叔隔壁那一套。肖先生，那套别墅正好在售，房主开价1800万。多少？1800万。肖教授，是不是太贵了？要不咱们还是租房吧？我知道我配不上这样的房子。不贵，最低首付多少钱？最低3成，540万。等我一会儿，我去付款。先生，您是刷卡还是扫码？刷卡。先生，提示余额不足。余额不足？不可能！这些年我也有纠成过跟项目分红，卡里钱应该是够的。你等我一下。喂，我想咨询一下我银行卡余额。哦，肖先生，您投资的银行规定了，如果因为您的原因造成毁约，需要赔偿大笔违约金。您名下的银行卡已经按顺序自动划款了。都没了？还是有的，我帮您查一下。我就说嘛，就算没有叶叔，我也是有些底子的，会一个房子都买不起。肖先生，您的银行卡余额总计3块04毛，请您确认一下。喂，肖先生，还有其他业务要咨询吗？先生，那这个房您还买吗？买。等我一下。叶叔，你别以为雷雷你我就什么都办不到，就算没有钱，我也有的是人脉。哎，张总，哈哈。肖教授，有什么事吗？啊，就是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想找您借点钱周转一下。肖教授，不是我不帮你，但是叶校长那边打过招呼了，我们跟研究所还有合作的，您别让我为难。肖教授，听说您跟叶校长离婚了，我这边也不太方便，您找别人吧。哎。这些老油条，当初叶叔把你们介绍给我的时候，那叫一个阿谀奉承。啊，现在知道我离婚了，都这个德行是吧？肖教授，怎么了？你要是觉得住在叶校旁边实在不合适，那就算了吧，我也惹不起他。如果租房，其实也行，陪我们这种小角色足够了。不行，这房子必须得买。这张卡是我跟小叔家庭支出的副卡，这些年我付出的也不少。这张卡里的几千万，怎么说也有我的一半，我花起来天经地义。刷卡。好的。走，签合同。叶晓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用不着等1个月之后领离婚证了，直接准备好离婚关系。萧寒，倒有看看，花出去的每一分钱，砸锅卖铁不那么好意思。先生，您的卡，这是咱们合约，您看一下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咱就可以签一下。
喂，叶叔，你不是说了不顾及夫妻情分吗？现在怎么想起来给我打电话了？怎么看到我跟念念真走，后悔了？自作多情。小韩，我是来通知你，3天之后记得到法院跟我打离婚官司。你连1个月冷静期你都等不了，就这么着急跟我离婚吗？我懒得和你这种人掰扯，老老实实把钱还上，我还可以给你一个净身出户的机会。别侮辱人了，既然这个家你要，预告跟你不客气，那些夫妻共同财产我全部都要分一半，你想一个人独吞？法庭上见。确定？我确定。3天后法庭上见，别后悔。肖教授，你真的跟叶校长打离婚官司啊？他都把我逼到这个份上，我也没必要给他留面子。夫妻财产1人1半，本来就天经地义。打官司分财产，那岂不是能分到更多？叶叔那么有钱，随随便便分个几千万，到时候这些钱不都是我的？哼，小孩，我真是选对人了。小韩，你说你为这个家庭付出了很多，可这份财务报告上可没什么你的影子，还想着花我的钱分我的财产，你就等着赔钱道歉，净身出户。他怎么又来了？居然还敢出现在研究所？就是啊。叶校长，我来了，有什么话快说吧。江念念，你负责的实验数据就没几个是对的，每一个都要你的同事重新核验，你根本就配不上这份工作，去人事那儿领辞退通知吧。叶校长，你就别操心那些小事儿了，我来公司就是想看看你。叶校长，你每天那么努力有什么用呢？整天批文件、管项目，累死累活的。不像我，只需要用一点小手段，就能让萧寒对我百依百顺，花几百上千万。看到了吗？这条项链20万，这个手镯35万，这个戒指50万。还有那栋别墅，1800万，写的我的名字。你跟萧教授结婚7年，他给你买过什么？我看你全身上下一件这样的首饰都没有，一个不值钱的破娃娃，你还当个宝，真舍不得看你。萧寒对你还挺舍得，不过我很好奇，江念念，如果有人要对你的这些花销重新追缴回去，你还得起吗？还？萧寒现在对我百依百顺，怎么可能让我还回去？倒是你，等萧教授给你打赢了官司，分走你一半财产，我看你还怎么得意。好啊，我等着，我等着看法院上你被追缴回哪一笔消费时的样子。萧教授，你这怎么也不收拾一下呀？哦，我还在进行之前的研究，没空，你弄一下吧。我收拾？对啊，之前小叔在的时候都是他在弄，现在他不在了，当然你来处理了。萧教授，这么大的房子，我一个人怎么能收拾得过来呀？要不咱们请个保姆吧？啊，可以啊，你看着处理就行，我现在在忙，你别打扰我。
想不到有一天我也是享受上了，家里都能够有个保姆伺候我了。肖教授，你看这个一个月2万，什么都能包，怎么样？我不是说了吗？你来处理就行了。好了，你付钱吧。我付。之前小叔在的时候，这些家事都是他管，就这点小钱，你付一下不就行了吗？我付？肖教授，是你说要让我过上好日子的，可是现在连这么点小钱也要让我付。肖教授，你还是觉得我不配，对不对？之前叶校长在的时候，家里什么都是最好的，可羡慕了。但是现在我……好了，我来付，你别说了。肖教授，我就知道你最好了。以前这些事情从来都不需要我操心，小叔会把一切都安排得妥妥当当，家里永远是干净的，饭菜永远是热的，连我的衣服都是他提前搭配好的。肖教授，你再看这个一个月3万，金牌保姆，会做西餐，会做甜点。还有这个私人管家，一个月5万。小叔从来不会跟我计较这些金钱上的事，一旦离婚官司开打，家里的财产我跟小叔都只能有一半，他心里肯定也不好受。或许我该再给小叔一次机会。这个，谢谢，你看看。念念，这些还是你来处理，我来付钱。我还有一些离婚官司上的事情，想去跟秘书聊一下。肖教授，叶晓，这是我出具的项目研究报告，可以解决萧寒遗留的错误数据问题。您核对一下，应该可以让项目继续推进。你这些天加班就是为了这个？叶晓，您已经够忙了，这些烂摊子还不需要您费心处理，交给我来就行。做得不错。多谢叶晓夸奖。许南，你跟了我7年，所有我经手的项目研究背后都有你在把关。现在萧寒走了，我看你挺适合他的位置的。叶晓，我资历还不够。别说那些废话了，我能捧得起萧寒，就能捧起你。把这个签了吧。从今天开始，萧寒的职位和待遇就都是你的了。好好干。叶晓，我明白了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去准备吧。上，我有话对叶师傅。上。叶校长，对不起，我们没拦住。你先下去。萧寒，闯入我的办公室，到底想干什么？小叔，我有话要跟你说，我们两个说点话，你先出去。不好意思，我只听叶晓的。雪楠是我的人，而你不是。我看该出去的人不是他，而是你。我要跟你说点感情上的私事，他一个外人有什么资格听？外人？萧寒，我们已经在筹备离婚官司，我跟你之间只有公事公办，没什么感情可言，更没有私事可言。而许楠是我新任命的所长，是我最信任的下属，我让他留下，他就有留下的资格。你把我的位置给他了？没错，从今天开始，从现在开始，他有什么资格坐我的位置？你的位置，你的位置是我给你的，我能给你就能收回来，给更有资格的人。叶叔，你凭什么把我的东西给一个外人？亏我还心疼你，要付出1半的身家财产给我。那些东西本来就是我的，跟你毫无关系可言。
保安，把肖先生给我请出去。好，你给我等着，明天法庭上我会把我这些年付出的全部拿回来，让你彻底后悔。上！萧寒，我倒要看看明天在法庭上拿回一切的到底是你还是我。确认被告、原告对出庭人员身份无异议。原告萧寒，你可以提起你的诉讼请求以及相关事实和理由了。这些是我跟叶舒女士在婚姻存续期间我所付出的劳务以及金钱，我对家庭还有研究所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我要求叶舒女士赔偿我的劳务费、精神损失费、项目分红共计1200万元，并且分为她名下的别墅、车辆、存款等财产的一半，总计8700万元3千。8700万，这下发财了！叶舒，看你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？被告有什么要陈述的吗？法官先生，萧寒有证据要提交，我也有。你说，你这是？这7年间，我的收入是萧寒收入的20倍，但是我的消费却连他消费的零头都不到。他给自己买的这些奢侈品、高档西装、名表、名酒等等，比我和整个家庭的开销还要多。在离婚之前，萧寒因为学术造假，导致研究所项目失败，直接经济损失2000万，而这笔钱由我个人出资提供。萧寒这7年期间所有的吃喝玩乐是花我的，项目研究也是花我的，对我们整个家庭和工作的贡献不足1/10。法官先生，我所说的都在我提交的证据里了，还请您过目。你别开玩笑了，谁不足1/10？是你根本就没有看到我的付出。你错了，萧寒，你所做的一切我可都记得。你还记得这个吗？4年前的2月14号情人节，你说要给我一个惊喜，带我去商场，结果你给自己买了一块100万的表，给我买了一束100块钱的花。就他了，包起来。100多万，萧教授对自己可真舍得。老婆，这表就是男人的第2张脸面，当然挑好的。对自己这么舍得，那给你老婆我的礼物呢？不是给你买花了吗？这个你竟然还留着？不止，还有这个，3年前的8月份，你说要跟我去参加学术会议，需要一套全新的西装，我答应了。结果你出手就是一套10几万的高档西装，还额外花了20多万买了一双限量款的皮鞋。看，我新买的西装怎么样？眼光不错吧？当然了，西装13万8，皮鞋20万，不是说只买西装吗？皮鞋是顺便买的吗？我参加学术会议，代表的是研究所的脸面，穿好点怎么了？没什么。管得真多。还有这些是你拿家庭资金买的各种高档奢侈品和消费品，包括你前段时间刚买的房子，给江念念买的各种首饰，还有保姆。小韩，花我的钱装大款，真是一点脸都不要。家庭资产，这些不都是萧寒自己的吗？萧教授，你快说话呀！小韩，你真的以为你做的这一切我都不记得了吗？你不用再辩解了，等着你的判决就行。法官大人，我所提交的证据都核算完了吗？是否有误？法庭已对被告叶舒女士提交的全部财务证据进行核实，结果无误。现本法庭宣判如下：全体起立。一、原告萧寒要求分割夫妻共同财产的诉讼请求予以驳回。
2. 原告萧寒需赔偿被告叶舒女士各项损失，共计1亿370万3620元。3. 本案所产生的诉讼费由萧寒全部承担。退庭。叫念念，你以为解决了萧寒就没你什么事儿了吗？你拿走的一切，我都要重新追缴，一分不留。追缴？叶叔，你什么意思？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，你也等着法院的传单吧。叶叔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对我做了这么多，我一直以为你看不起我，我以为你是故意打压我。小寒，你不是不知道，你拿着我的钱养着别的女人，拿着我的信任去欺骗、去造假，拿着我的宽容去挥霍，你拿着我给你的一切反咬我一口。你以为你今天的地位是哪来的？你所拥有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。既然你不珍惜，那我就全部收获。曾经守候，我给你我所有，你给的承诺全都消失无踪。1个亿，小寒，你能欠他整整1个亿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你不是说可以分走他一半财产，拿到几千万吗？现在呢，倒欠他1个亿。不对，这些钱怎么可能都是他的？你跟他结婚整整7年，没有一分钱存款吗？还不都是怨你？是你的实验数据出错了，所有的投资合同全部都取消了，我还要为此付天价的违约金。事情会发展成今天这个样子，都是你的责任。我的责任，萧寒，明明是因为你自己废物没出息。萧寒先生，是我。这是法院知情通知书。根据离婚判决，您需要向叶舒女士支付1亿370万3620元赔偿。此外，据调查，您近期购入的一套别墅和家具等资产，全部来源于叶舒女士的个人账户，我们会依法追缴，用于补充赔偿。什么？追缴？这房子写的我的名字，你凭什么追缴？江念念小姐，这套别墅根据调查的银行流水，全部来源于萧寒先生和叶舒女士的家庭联名账户。萧寒先生擅自挪用家庭支出，赠与第三者，依法全部都要退回。萧先生，注意强制执行的最后日期。原来花的钱都是叶舒的，怎么会这样？你跟萧教授结婚7年，他给你买过什么？我看你全身上下一件像样的首饰都没有，一个不值钱的破娃娃你还当个宝，真少不了贪念。萧寒对你还挺舍得，不过我很好奇，叫念念，如果有人要对你的这些花销重新追缴回去，你还得起吗？还？萧寒现在对我百依百顺，怎么可能让我还回去？倒是你，等萧教授跟你打赢了官司，分走你一半财产，我看你还怎么得意。好啊，我等着。萧寒，你就是个废物！亏我还跑去跟叶舒炫耀，我说我选对人了，原来从头到尾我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傻子。怪我，还不都是为了你啊！先不说这个了，你赶紧把这个房子卖了，还有我给你买的那些东西都卖了，先还一部分再说。凭什么？这些都是你买给我的，凭什么要我替你还给叶舒啊？凭什么？若凭这一切都是因为你，不是你怂恿我能落到今天这样的地步吗？我因为你离了婚，丢了工作，背了债。你看身上穿的，手上戴的，哪一样不是我花的钱？我可警告你，你别想丢下我，不然你就等着我跟你打官司。就像叶舒跟我那样，
把一样全部都拿回来。肖教授，这样不行的，整整1个亿啊，我们砸锅卖铁都还不起的。肖教授，我求你了，你去求求叶校长，让他延缓一下日期行吗？我把这些东西都卖了，做一笔启动资金。启动资金？对啊，只要有了启动资金，就可以重新开个研究所，你就可以重新研究了。到时候等你东山再起，还这笔钱不是轻轻松松的事儿吗？对啊，我的项目只是数据出了问题，只要实验能成功，上亿的投资都能拿回来。对啊，启动资金的事儿我就想办法。肖教授，明天一大早就去找叶校长，无论他说什么，你都别生气，他心软了，我们就有时间了。你真的愿意背东西？都买了，现在是一根绳上的蚂蚱。行，你去求小说。小说，放开！小说，你不就是想让我后悔？你让我认错吗？我认了，我跪下来给你道歉行不行？你就把还款日期再延后1年，但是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你再给我一个东山再起的机会，我也是为了还你的钱，我才这样求你的呀。小韩，你还记得吗？当初你想和我打官司的时候是怎么说的？好，给我等着，明天法庭上我会把我这些年付出的全部拿回来，让你彻底后悔。想让我给你一个机会，你也配？小说，小说，小说，小说！哎，念念，你东西卖的怎么样了？小叔的意思是，他不愿意拖延，所以我们必须得……哎，行了，别催了，我再卖了。叶夏不愿意延缓，你就接着去求啊，跟我说有什么用？我就知道，你还是放不下我。干杯！这。小韩，这家牛排的味道很不错，你尝尝。自己吃吧，我没胃口。你最近总是在看手机，是因为项目很忙吗？很忙。你自己先吃，研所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那个位置本该是我的，可是现在……小说，我到底该怎么做，你才可以原谅我？是不是？只要我把之前做的都弥补了，你才肯给我一次机会？这么多年了，你的备用钥匙果然还是放在这里。
这里还是跟我走之前一样。你的爱太廉价了。你说，萧寒，从今以后，我会把我对你的爱全给你，一点都不剩的收回，包括我给你的权限，一起作废。这些东西他还没有丢，他嘴上说的狠，果然心里还是有一点点我的位置。小叔，这一次我一定会让你回头。叶晓，萧寒非让我把这些东西给你，还说他会一直在门外等着，等到你愿意见他为止。我没办法。我说呢，那些我放在客厅，原本打算让人收走的垃圾去哪儿了？原来是让他偷走了。这些要处理掉吗？全扔了吧。是叶晓。另外，追缴程序已经启动了，萧寒名下的所有资产都已经在走查封流程。还有江念念那边，根据法律规定，萧寒赠与他的全部财产都需要全额返还给你。通知法务，一并处理。对。江念念，有什么事？叶校长，叶校长，我求你了，通融一下我吧，我真的还不上了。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我不该勾引萧教授，我求你了。之前那些钱我都花光了，这几天我四处借钱，怎么凑都凑不够，我求你了。叶校长，只要你愿意不追缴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行啊，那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来我办公室吧。好，谢谢你，叶校长，我马上过来。把萧寒也叫进来。他不是一直觉得江念念是一个温柔善良、不谙世事的小姑娘？今天我要再打一次他。小叔，你终于肯见我了。别废话了，直接进入正题吧。你想让我道歉，想让我后悔，这些你都如愿以偿了。你看我一个大男人跪下来求你都不止一次了，你就原谅我吧。那江念念呢？经过这些日子，我也看清楚了，他这个人确实太年轻了，有点爱慕虚荣。但是你不知道，那天他知道真相之后，就想着办法帮我还钱，把那些珠宝、房子都卖了，说要给我凑启动资金。咱们俩复婚之后，等他把钱都还上了，能不能别追究他的责任？小寒，你还真是一点都没有辜负我对你的期待。去吧，去隔壁休息室待着，别出声。什么？我要请你看一出好戏。叫江念念进来。叶校长，我求求你了，放过我吧！这已经是我全部的积蓄了，以前那些钱我都花掉了，我真拿不出来了。叶校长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好吗？我不想坐牢。减免可以，饶了你也可以，但是呢，得看你的态度。态度？叶校长，你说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你和萧寒在一起这么久，他的事情你应该知道不少。叶校长，你早说呀！只要你一句话，对我说什么都可以。我可以举报小寒，我可以说是他强迫我，我可以说他的论文数据全部都是造假的。江念念，
不是很喜欢萧寒吗？喜欢。叶校长，我这次是站错人了。但你只要原谅我这一次，我愿意帮你搞死萧寒。你这个贱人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再说的话再说一遍，都是实话。怎么了？自己你是怪谁？那那些钱根本就不是你的，都是叶校长的。你花着别的钱装到口来，你算什么男人？为你丢了工作，我为你离了婚，我为你背了1个亿的债务，你就这么对我？放开我！叶校长，我在这里救我！自己蠢，怪谁？叶校长对你这么好，你都不知足。是赌自己，那又怎么了？心漂亮，我凭什么捧着你？啊，够了！小寒，这里是我的办公室，不是你撒野的地方。小叔，他说的话你都听见了，都是他骗的我。听到了，所以呢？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全都是我的错。我不该听信他的鬼话，我不该因为他跟你离婚。对不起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求你了，我发誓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这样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，我一定会珍惜你。太晚了，小周，你别这样，我不能没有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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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的好戏我已经看完了，你们可以出去。不，保安，把他们2个人给我赶出去。小周，对不起，你别赶我走，我真的知道错。滚吧，从我的视野里消失，再让我看见你们的话，你付出的可就不止今天的代价了。你放开我，我会等你的，我一辈子都会等你的。叶晓，您还好吗？我没事。你的工作交接的怎么样了？该上任了吧，许所长？我已经办理好交接了。另外，以后的工作还需要叶校您多多关照。客气了，许所长。既然你已经接手了研究所，萧寒也已经成为过去式了，接下来我该专注自己的工作了。叶晓，我一定不会辜负您的重任，好好协助您，也祝您在人生的新篇章里光明璀璨。多谢。